各位同学，大家好，请看《感应篇》第13句：凡人有过，大则多己，小则多算。其过大小，有数百世，欲求长生者，先须避之。这个两句是鬼神鉴察这一段的总结。昨天说到灶神，于敬义居士与灶神记，灶神给他说的几句话很值得我们警惕。他所犯的毛病也正是我们现前自己所犯的毛病。自己犯的毛病自己确实不知道，总以为自己所想所说的所做的都是对的别人都是不对的。这个问题非常严重这在佛法里面的就是迷惑颠倒佛经上说到严重的地方，一禅体，这个就是一禅体人一禅体是梵语，意思是没有善根佛菩萨都不能救他他不知道回头，不知道觉悟。那么这种原因要怎么样消除？我们冷静地去思维，依旧还是要读书。不读圣贤书，怎么可能觉悟？你说实在的话，就像泥坑一样，愈陷愈深不容易出来。读圣贤书，天天亲近圣贤，长久熏习，慢慢就会觉悟这是中国自古以来老人为什么教小孩要念圣贤书要读佛经，道理在此地于敬义能够回头，还是过去读古书的底子厚经人跟他说这些话，他为什么不能回头？他没有这个底子。这是我们深深觉悟到的。灶神说他，你的意恶太重了，专务虚名。说的话很多那都不必讲了，这两句话是重点。你所行的善做的很多都不是真的沽名钓誉所以他说天地鬼神天天在检查了，天天在看着你那么你在鬼神面前的祷告好像也很恳切
也有那么一点诚意，可是你处事待人接物，与你在天神祷告并不相应的。天神慈悲，中国过去这一般念书人都相信有玉皇大帝，这是其他宗教里面讲的上帝。他说，上帝命令这些监察世间善恶的鬼神到这儿来看你，看你多少年来没有做一桩真正的善事。你所做的善事是符合别人的，换句话说，别人不做了，你绝不会主动去做。看你在私居独处的时候，看到你的贪念、淫念、嫉妒念、偏激念，高级卑人念，这个高级就是自己很高啊，瞧不起别人呐。忆往期来念，想过去，希望将来，恩仇报复念，你这些妄想杂念太多太多了，说不尽呐。这个都是异物，这种异物固结在你心中，天地鬼神已经记录在档案里面很多很多啦，你逃祸且不暇了，你到哪里去求福啊？这个几句话了说了之后于金义这才是当头一棒把他打醒了。他跪在灶神面前，灶神是示现一个人身的他说你一定是神仙你对我知道这么清楚求他帮助，求他救援他还有一念这个心。现在人听到这个绝不理会也不会相信你迷信自己以为头脑是个科学头脑世间人所不及，他怎么能接受？现在人改过难，太难太难。他有一念悔改之心，灶神来帮助他教他从今而后凡是贪念、淫念、客气念、妄想杂念一开，把它收拾得干干净净前天你们听到乌镇司报告他弟弟往生，他的修行过程没讲清楚，昨天补出来了，我还没听可是他的父母告诉我，他在修行过程当中一天难得说2、3句话，家人给他打招呼说话他都拒绝，不要给我说话，用心专到这种程度，这就是他往生的秘诀。他心定了，他万缘真的放下了。弥陀经上讲的
时间比这个更短了。你们大家能念得很熟啊？若一日，若二日到若七日，有没有7天念佛成功的呢？有啊，净土圣贤录上有记载啊，往生传上也有记载呀。真肯回头，彻底放下，这个人就能成就。所以这个法门殊胜到基础啊！我常常劝诸位同学们啊，我们修行，第一要存好心，心里面纯善无恶，恶念、恶事、恶人都不可以放在心上，专门看别人的善处，专门看别人的好处，我们这一生呢，就生活在纯善无恶的环境当中啊！不要说其他的成就了，你的心情多么愉快呢？多快乐呢？啊！每一天想别人的坏处啊，记别人的冤仇，你这一生呢，生活在极恶劣的环境里面，你活得好痛苦啊，活得好辛苦啊。那么由此可知，苦乐都在自己一念之间呐，不是别人加给你的，是你自己那个念头转变出来的。懂得这个道理，为什么不把念头转成佛念呢？念念念阿弥陀佛，念念念西方极乐世界一真庄严啊！我们虽然没有到极乐世界去，现前就生活在极乐世界了吧？现前我们这个心情是生活在极乐世界，寿命终了，哪有不往生的道理啊？所以万缘要放下了。庞居士教人呢，多一事不如少一事，少一事不如无事啊！无事不是说我们什么事都不做了，那你又把意思会错了。什么事情都照做，心里头绝对没有牵挂。无事是讲心无事，不是说身无事啊，身没有妨碍。华严上讲的离事无碍，事事无碍啊！什么东西是障碍呢？心里头念头是障碍啊！所以你看看于金义啊，在传记里面说到。他言也善，行也善，意不善呐。所以那个行善、这个言善呢，都不生效了，都变成虚伪的了，假的，不是真的。如果是心善、意善呢，那是真善。这个是善恶的根源呐！早晨勉励他，先要存好心，存一个纯善之心，然后随分随离去做好事，你力量能做得到的，尽量去做。做的时候要做得干干净净。绝不求果报，
为了果报去行善，你的意已经不善。为什么呢？有条件的呀。无条件的善是真善的，不求果报的那个善行，果报最殊胜。不求名，不求利养，什么都不求，全心全力的帮助别人，能够舍己为人，事情不管是难易，不管是大小，要诚诚恳恳、老老实实的去做。真正力量做不到的，我们要有这个好心。所谓是心有余而力不足啊！这一念心就有感应，这一念心果然真纯，诸佛护念，龙天善神来帮助你。换一句话说，增加你的力量。使你的愿心呢能够圆满。你不是为自己，你是为众生嘛，你是为佛法嘛。我们晓得，我们自己过去生中没修福，这一生当中不知道惜福，不知道修福，而在糟蹋福报。可是目前我们这个生活还能过得去，诸佛菩萨慈悲，还常常给我们示警，来示现警惕我们，来示现勉励我们。我们从这个地方要增长信心有一些护法菩萨几乎每个地方都有来给我说，送土地给我，送房子给我，送钱给我，这都是诸佛菩萨加持的。我可以接受但是接受了有什么用处呢？觉得没用于是我都谢绝了。这个里头有个什么讯息？你们诸位能不能觉察到呢？有一个强烈的讯息，只要我们需要，助缘呢，立刻就现前。这是提供我们强烈的一个讯息今天我们真的有300人、500人真正修行，一个大道场立刻就现前。几百人住的地方、几千人住的地方，不要操一点心这些讯息来说，告诉我们这桩事情我们要不辜负佛菩萨，要不辜负这些护法的长者们，就要加功永恒认真努力发心要帮助我们人，都是诚心诚意不是虚伪的我们还要祈求什么福报？没有必要了。我们一心一意为佛菩萨工作，为一切众生服务，一定要坚持这个理念
认真努力去做这桩事情，决定不自欺，不欺人。一切诸缘自然成就。那正是像于金义回过头来之后他能够依教奉行他深深了解因果报应的道理与事实，所以动则万善相随静则一念不生这个两句话要紧他能够改变他的命运，就是这两句话。动起心动念，为众生，为佛法，为自己一念不生老实念佛。他活到88岁，生了4个儿子，死了3个，有一个从小就不见了从他行善之后，这个儿子说不期而遇，又找到了这个小孩，他的小儿子是小的时候就玩上人家船上，这个船开走了以后就被人家当作人口卖掉了还算不错被一个太监买去了这个太监也非常之好太监没儿子嘛，买了几个小孩当做自己儿子，将来养儿防老嘛以后于金义就做了官了功名也成就了行善积德，把这个业报整个转过来了就拜见了这个老太监。老太监叫他收养的这几个年轻人跟他见面他一见面看到他儿子面貌很像但是很多年没见面了，就问他的名字你是哪里人？这个小孩就说出来他马上就流眼泪了。他说你脚底下是不是有2个痣？脱下来一看，果然没错，真的是他儿子。所以这个太监就把这小孩送给他了以后也读书也成名他这个小孩也生了不少小孩，儿孙满堂了。善有善报嘛因缘果报丝毫不爽于金义遇造神迹，我曾经详细讲解过好像有录音带所以在结论里面，这个人的过失大小轻重都有鬼神在做记录，都有档案诸位要晓得，阎罗王那里有我们详细的档案，四王天那里也有我们详细档案，忉利天那个地方也有详细档案，这真的不是假的绝不是吓人的。我们起心动念都在档案里头你往哪里逃你逃不掉的所以从前念书人相信这些事情，起心动念他会收敛
现在人真的是迷惑颠倒、胡作妄为，不知道果报的恐怖啊，不知道起心动念之可怕了。大的恶夺己，夺就是减寿啊，这个己是12年，你寿命减少12岁。可是你修善积德增己，增一级就是你的寿命增加12岁，增2级那就增加24岁。这个我们在古书里头常常看到的。小恶则夺算，算也是减损你的福报，减损你的寿命。从这一段话里面，我们就晓得，一个人一生、一生、一心、一家、一个地区，都有天地鬼神围绕在我们的周边。古圣先贤、诸佛菩萨，无非是教我们断恶修善，尤其是慎独。都是自己一个人相处的时候，人多顾到面子总是要装模作样没有人的时候原形毕露这是最可怕了。能够独居一室，也没有一丝毫欺谎之心，没有一丝毫不善之念，这个修行才有根基，这是我们应当要学习的。好，今天时间到了，我们就讲到此地。